怎么了，小哥？啊、嗯，你不会突然强吻我吧？不是，你把我想什么人了？我怎么可能强吻你啊？那我要是不太冷静的时候呢？神经病吧？那我就把你的头塞进冰箱里，让你好好冷静冷静。高手，高手，回答完全正确。不是，你是故意给我下套了吗？老子想些什么呢？累、哎、死我了！累什么累？ 啊，对了，听凌霄说，昨天晚上你和唐三吵架了，怎么回事？他先说我的。我不是要说你，我说你看唐三那指甲跟老巫婆似的，你要是跟他打，肯定打不过他。你不如想点阴招。怎么阴？比如，他怕痒吗？挠他痒痒。高手，高手。